很多人感冒过后反复咳嗽，怎么办？我就是这样的，你有什么好办法吗？这是一个老中医教我的方法。那我可要认真的学学了。去皮的甘蔗切成小段后，从中间切开。去皮的甘蔗切成小段后，从中间对半切开。雪梨不用去皮，改刀切成长条。雪梨不用去皮，直接改刀切成长条，一起放入锅中，全部倒入锅里面，加18颗冰糖，加入18颗黄冰糖5克枸杞，适量的枸杞，适量我家的自来水没过食材。没有你家的自来水怎么办呢？加点黄河水吧。盖小火煮30分钟，扣上盖子，开小火煮30分钟。是不是很简单？真的就像烧开水一样简单，口感清甜滋润。立春过后天气比较干燥，你也收藏起来试试吧。